哈喽大家好，我是桑杰。今天呢，我们要来改造房间了。看过这支影片的观众朋友就知道，其实我前几个月才刚改造完房间，但是那时候碍于预算问题，我们只能改造最迫切需要变化的地方。所以这一次我们就来看我房间哪些地方可以再做更棒的改造吧。那我上一次改造花最多心力的部分，就是所有的墙壁都有重新的漆过，买一些柜子类的家具，因为我非常的需要收纳。但是现在到了冬天，我有个非常迫切需要改造的地方，那就是我的地板。冬天已经到了，如果你现在把你的脚直接赤裸裸踩地板上，根本就是一个非常痛苦的行为。所以这次呢，我们会把大部分的预算花在地板上面。好了，开始了，开始了，工作工作。我办得动这个应该可以吧。这个是卡扣式木地板，我也没有铺过，所以希望等一下不要出锤。要怎么铺啊 ？Niki， 我来当姐姐啦，我好累哦，这要怎么弄呢、啊？太难了吧。现在就来教大家到底怎么把这个弄断。先拿美工刀在你想要裁切的地方给它划一刀，美工刀的缝架在你的大腿上面，直接给它，没，它就断掉了。听到你想要补上去的地方，扣起来就可以咯。刚接上去，它这中间会有一个缝缝，前面我接好的都没有缝缝，是因为拼上去了之后，拿一块废的木板稍微抵住，橡胶锤给它敲，那这样子就没有缝缝了。我现在遇到了一个难题，就是这个地方我必须把它裁切的窄一点点，不规则的形状，可是我的美工都做不了这件事情，所以我来想个办法。我花了至少40分钟再去这一块，现在已经10:30。加油！我需要一点零食来安慰我自己。现在已经半夜2点了，我可能要做到日出才做得完。剩下这一条我就铺完了，但是我跟你们说，现在已经早上5点了。别呛呛到可可的，我爸妈都已经起床了。哇，我都不行，我的背好酸，我已经没有力气了。我拼完了，地板铺完了，但是我现在要来修旁边的缝缝，不然呢脚过去很容易被刮到。这种地方就没办法用胶条，我等一下会上洗力抗粘一条过去。我也不知道我会不会成功，因为我从来没有用过。哦，出来了，我先刮看看。墙壁盖，哎呀，能不能弄啊？哎，烤鸭先吃好了。好啦，现在不吃烤鸭的时候了。
这超屌的。我帮你特写一下，这什么？我要，难用哎、欸。我帮你用了，我来用了。都不要，我怕你搞砸。虽然说好像不会再更糟了。直接要那个。直接要怎样啊？让你的帮忙，快点。我在。因为你不一定都是完美，你又不是做最好的。好了，没事。你要帮他，你要帮他。你可以啦，就这样子很好啊。我刚刚研究了很久，到底要怎么用才可以把它弄得比较漂亮。像这一条是我一开始涂的超级丑。到这边之后，我就开始慢慢有进步的迹象。看，改造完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跟我一样觉得换了地板根本就是换了一个新的房间。我之前选的木地板呢，色温我是挑介于中间值，不暖也不冷的色调。 H 呢是 HPC 的时速地板，它是卡扣式的。这个款式它的木纹其实蛮明显的，但是我觉得因为波西米亚风就带了很多图腾花纹的元素，木纹又是另外一种自然的花纹，所以我觉得不同层次的花纹组合在一起真的会有意想不到很赞的效果。除了地板之外，这次其实我还撒了一些预算放在 deco 装饰上面，抱枕、床单还有一些小毯子，这些元素结合在一起，度假感的风格又更加的明确了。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也要做一些装饰的话，尽量还是买一些实用性比较高的东西，不然你买太多装饰品，你放在房间就是拿来生灰尘。但除了一些装饰小物之外，我还买了一些收纳盒，像我原本的那个三层的柜子，里面的东西花色很多，然后又很杂乱。当我全部把它统一换成白色的收纳盒之后，把里面那些不同花色、不同形状的东西都丢进去。像我现在这样换完了，你们视觉上看起来是不是就觉得这边变得很干净？不像之前这边就是黑黑花花的，不知道在干嘛，看起来就真的舒服很多。白收纳盒我也有发现在我的绿色推车还有 IKEA 柜子里面，像这种是最容易把所有东西混杂在一起的地方，还是需要一格一格的东西来把不同物品区隔开来。另外我还有买一个木质的小收纳盒，那它是抽屉式的，格子也比较小一点点，放一些小的物品，例如像指甲剪、扣子、零钱、发夹还有发票这种小的东西。那这次的改造呢，我非常的满意，我觉得已经有达到我心目中梦卧房的标准了。改造房间真的非常花钱、花心思又花时间。那我这次改造所有东西呢，大概花了23,000左右。需要感谢本节干妈 Shopee 资助我们完成改造房间 2.0。Shopee 存在不止对我有益，你们也可以在 Shopee 身上捞到很多好处哦。那 Shopee 到底是什么东西呢？其实你只要把 Shopee 当成网络上各种百货公司的入口，你要从那个门口走进去，里面任何吃喝玩乐的商店，你通通都能赚到现金回馈。意思就是，只要你在网络上平常做的消费，多了一个从 Shopee 进去消费的动作，你就可以赚到现金回馈。它扎扎实实的把现金结汇到你的户头里面。像我的抱枕跟毯子是在淘宝买的，收纳盒还有地板是在 PC Home 买的。那这些东西呢，我都从 Shopee 上面得到大概300多块现金回馈。那不止这样，像我之前不是有去宜兰玩吗？我觉得从 Shopee 使用 Booking.com 进去订房，我就赚到200块。那除了淘宝、PC Home 还有 Booking.com 之外，像 Foodpanda、Uber Eats、家乐福、生活市集还有松果购物，基本上你平常常接触到的平台都有在上面。如果你从来都没有注册过 Shopee 的话，没有关系，我的资讯栏我放一个链接，点进去注册，你就可以立马直接赚100块的奖励金哦。那个谁，你用钱不够的，从今以后你只要多帮爸妈订东西，你就可以直接 Shopee 上面赚到零用钱咯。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而且之后还想要看更多改造房间系列的话，记得订阅我哦，可以小铃铛，再可以的话记得帮我按个赞哦，我也非常感谢你。让你想要知道更多的个人生活的话，记得追踪我的 IG 哦。好啦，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